广州市6月3日将荔湾区白鹤洞街、东教街调整为封闭管理区域，并在当天傍晚升级疫情防控交通管制措施。6月4日，广州启用无人驾驶车辆前往荔湾区封控区域派送物资。日前，记者来到连接海珠区与荔湾区疫情封控区域的鹤洞大桥桥头，看到这里是无人驾驶车辆运送抗疫物资接收点，一辆经过消毒的无人自动驾驶汽车停靠在一旁，工作人员从配送点往车上运送一箱箱装有 N95 口罩、大米、鸡蛋等生活和防疫用品的箱子。这是我们运输物资的第三天，那其实是这个数量在逐步递增的。在第一天6月4号的时候大概是十几趟吧，那昨天我们经过统计，大概我们运了接近有九吨的这个物资。通过摄像机拍摄画面，记者看到载着生活物资的无人驾驶小巴向已设定好的目的地出发，通过鹤洞大桥驶向封控区。约十分钟后到达第一个物资卸货点，车门自动打开，穿着防护服的接收人员上车取货。约五分钟后，接收人员带着物资下车，按一下关门按钮后，车辆又开始自动前行。我们的无人驾驶车去到封控区里面之后呢，我们会定点把物资投放下来。那因为我们的车里面是全无人驾驶的，那到了定点之后呢，我们的车门会自动打开，然后由现场的工作人员或者志愿者他们来去把物资拿出来。拿完之后呢，他们只要按一下车门，它门就会关起来，那车辆会继续自动驾驶，然后开回来我们这个集合点。啊，对，我是这个无人驾驶公司的那个，您那快送员他们两个正好是那个无人驾驶，所以他们那边送到。嗯，没关系，待会儿会送到的。嗯 ，OK。嗯，行，我们到十点。这两天我们在现场其实看到了很多市民的一些故事。那首先就是在6月4号早上的时候，有一个大叔，他拿着一袋子的药过来，他说在封控区里面有一个孕妇，然后托付他来把这些安胎药送给他，但是他们一直没有办法把这个药运进去，因为他进去之后就没办法出来了。那他当时对接的是我们工程师，然后他当时就及时内部去商量一下，是不是临时安排我们的车辆把它运过去。那做了一些技术调整之后，那我们就把他的这个安胎药运到外边去了。据介绍，截至目前已经有超过十家企业派出无人车或无人机，成为疫情防控中特殊的逆行者。广州正加快利用科技手段筑起抗疫防线。